就在锦州市犄角旮旯胡同里啊，隐藏着一家无理小妖地摊烧烤。探探，看到底咋回事？探探，嗯。他家小串的价格啊，太符合大众口味了，我好喜欢。喜欢。这小串给你烤的，看着就有食欲，看着就有口感呢，沙针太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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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好了！妈的妈，我的老，太好了！他家的羊肉串啊，是两元一串，两元一串的羊肉串，你还要啥自行车啊？我的表情怎么样？我的表演怎么样？我的表情与表演呢？大人孩子都得意我呀！小串儿啊，撸在嘴里呀、是真香啊，兄弟们呢、我是不撒谎啊，我是不撒谎啊。这小味儿哪儿家就上来了。真小串给你烤的，能不香吗，兄弟们呢？大人孩子都得意呀、俗话说得好，人生在世，吃喝二事，照就完了。哥哥呀，频频点头啊，都挑弹幕哥了。他家小串的味道啊，一绝呀，兄弟们呐，沙味太好了。撸串串，我能不喝点小啤酒吗，兄弟们呢？小啤酒啊，是万粮啊。吃小肉串，我能不喝点小啤酒吗，兄弟们呢？家乡的小啤酒，进嘴，进嘴。哎呀呀呀！撸串串蘸辣酱啊，是锦州人民的习惯呐、吃肉串，我必须给他蘸点辣酱，兄弟们，这是锦州人民的习惯呐。小串串蘸辣酱啊，哥哥频频点头啊。都吃出好来了，小味挠挠的，你不要过来啊！这小串串给你烤的，能不香吗，兄弟们呢？看着就有食欲，看着就有口感呢，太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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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兄弟们，鸡皮，我就愿意吃鸡皮呀，鸡皮蘸辣酱一绝。鸡皮蘸辣酱啊，小味挠挠的，那真香！哎呀，来瓣大蒜吧。俗话说得好，吃肉不吃蒜，营养减一半。来瓣蒜。哥哥呀，又挑弹幕哥了。一等。这小串给你烤的，还有啥自行车啊？咱家啥条件呢？开矿啊！俗话说得好，全国烧烤看东北，东北烧烤啊看锦州啊。他家小油边的味道啊，一绝呀，兄弟们呐！撸串串喝小啤酒啊，这小味是没治了，兄弟们呐！咱们这小鸡脖给你烤的，外酥里嫩，上边还有大芝麻，是真香啊，兄弟们呐！大人孩子好喜欢，旋风的筷子，铲车的嘴，哥哥呀，呱呱的一个劲儿的就往嘴里怼呀，都吃出好来了。你真棒！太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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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好了！妈的妈，我的老，太好了！哎呦我的妈！今天你馋了吗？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